好，大家好，那我们今天开箱一台笔电哈。那今天的笔电呢是微星的 Cyberg 15A13V1，尾数是650TW。那这一台呢，它是搭载 i5 的13代 CPU，是高效能版本 i5 13420H，配那个4050这样子。那我们今天的这个客人呢，他是我老客人哦，他的儿子今年是高中生，要升大学。那台湾每年4月的时候呢，会有一些大学的面试。那有些学生是在这个时间点就已经是确定上大学了。那这个时候家长就会开始帮他们挑电脑这样子。那以前可能还会有人组桌机啦，但是近几年笔电比较流行。那这边因为效能都有提升上来了，所以现在学生大部分来买都是直接找我们买笔电，反而桌机比较少一点就是了。但是某些重要的科系它还是需要桌机才有办法跑得动。好，那这个客人呢，他现在目前就是说，他儿子要考的科系就是用笔电就好。那他玩游戏的需求也很低，也不怎么玩太多高阶的游戏。所以目前看起来主要还是打打报告，然后可以让他从就是大一用到大四，正常使用就好这样子。好，所以我们这边呢就是帮他挑这一台笔电，第一个在客人的预算之内，第二个就是最近降价蛮香的啦。OK，那我们就直接开箱咯。好，那我们 Cyberg 系列啊，一直以来都有不错的性价比啦，但是也是有一些机种可能不是就是大家觉得很喜欢的机器啦，那整体来讲其实都还行啊，不会到很差这样子，那我们先把笔电本体拿出来，那我们这一台呢还会再帮它加装记忆体，好，我们先拿出来放旁边。好，那一样看一下这边，这边没有其他扩充的东西。右边的话是它的变压器跟那个线材，那这个米老鼠的，我们看一下变压器哈。那这一次的变压器呢是群光电能做的，20伏特6安培，总共120瓦这样子。OK， 好，就先把变压器拿出来。那这个机器呢本身是没有送包包，没有送滑鼠的。所以就是你自己要买这台笔电的时候，你要先记得这个东西，它不是标配的。但是因为我们这个客人是老客人所以我这边就是我自己傻逼叔送他一支无线滑鼠加一个包包啦。那这个不是微星原厂的，就是单纯我店家帮我的这个老客人去送的。好，那我们把东西垫一下好，那我们快速讲解一下它 I/O 部分那这边就是它的充电孔。RJ45 HDMI Type C Type A， 那这个 Type C 呢可以用转接器它有支援 DP 这样子好，那这边则是一个 Type A 跟一个耳机麦克风这是防盗锁因为有时候大学宿舍如果他怕被人家偷干走笔电的话，他可以就是自己在网络上买这种防盗锁的设施，把自己的笔电给锁好这样子那他如果离开宿舍的话，他的笔电就不会被人家拔走这样子。OK。好，那我们等一下要帮客人加装一支16G 的记忆体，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好，那我们现在已经全部都拆开了那我们可以看得到呢，它这边是没有办法装第二颗 N.2 的，它就是只有一支 N.2 512G 的固态硬碟。那这边是我们记忆体扩充的部分这个铁盖就是稍微用点力气把它给弄起来。
好，那我们现在就把记忆体给补上去哈。好，那这边差点忘了盖哈，一样把这个盖子对齐。对齐它的卡榫，直接找对位置就可以扣下去了。好，那我们这台笔电也处理的差不多了哦。我们现在就在帮它灌最后的显卡驱动程式，帮它更新到最新版。那我们这个客人呢，他是今年升大一的大学生。好，那以他跟我讲的部分啊，他只玩一些轻度的游戏，也没有到很重度。那他只是需要说一台方便携带，让他可以从宜兰带到他去念的那边的大学。好，轻便好携带，然后可以撑4年就够了。对，所以目前来看呢，我们的这个笔电呢，就是帮他抓这一台，好，就是3万出头就可以搞定的一台笔电。那因为这个4050它的功耗也不用到太高啦，所以主要是说它的 i5 CPU 啊是一个大核加那个4个大核加4个小核，好，所以它总共会变成是4+4，总共8颗核心，然后其中大核啊模拟成双执行序就会8+4，最后它的逻辑处理核心就有12颗。好，这个要挂模拟器啊什么的都方便啦。哦，就是我们微星原厂来就会有搭载这个 APP Player 这样。好 ，OK， 好，那我们就准备交机给客人喽。